的目标就是让你变成法院认证的废物跟黑店。同一张照片重复用啊，这个刚刚在隔壁棚啊，这根本就是诈骗嘛。哎，这种没有违法吗？不知道跟棚屋有什么仇，要搞坏棚屋观光品质。本人经历的事实与店家声称完全不符，原来五星好评跟自己吃到有这么大落差。海鲜烤一小时开不了牡蛎，跟一堆很贵的海鲜，这里肉采用棚屋健康猪。又在棚屋健康猪，别桌很贴心，这种进来是一直暗示我们。别桌暗示很难吃，东西太好吃，给予六颗星。这碗马上落晒，食材不新鲜，鹅肉烤很久都烤不开。哎，这不是第一个哎，刚刚有人说鹅肉烤一小时烤不开，快烤。我们家曾经也是观光业的一员，你要说我是被观光业抚养长大的，这也不为过。就是这些观光客给我们的支持，给我们澎湖人的支持，所以我看到这一个一个观光客被坑，我真的我心在滴血。这个要告什么？我讲的都是真的，而且与公共利益有关。第一，我讲的是实话。他那个小馆不新鲜，三点蟹粥这么便宜的东西，一斤200块，他拿去卖人家一锅1800，连最上等的红鲟粥只要1200，他那个最低贱的螃蟹卖1800。我讲的也是实话。第二，我讲的与公共利益有关，因为他在坑杀不知道这间店家资讯的观光。对吧？可能在地人知道他很坑，但台湾游客不知道、啊。初来乍到澎湖，看到这间装潢好像不错哦，网络评价很高哎、欸，我就来了。为什么网络评价很高？他们洗的嘛，不是洗的吗？你就看嘛，这事情爆破几天了，还在4.5星，有可能吗？来这里一定要吃5400的炮馆，这个明明在酸嘛。然后五星活着，我相信一定成千上万个一星评价被他删掉了。你看这五星在酸的就没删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洗的是什么？我看到有人说他这个五星的照片啊，好几张都重复啊，哦，明显是洗的，而且我跟你们讲，我讲说这个炮馆，他说我2.5斤，对不对？我持保留态度，我觉得没有2.5斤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从小到大没有吃过，也没有见过2.5斤的炮馆，没见过。在澎湖，你那个一斤就很大了、欸，两斤是真的超级巨无霸，几乎看不到的、欸。那么我说你炮馆连2.5斤都没有啊，他狗都不吃啊，因为是死的啊。澎湖人海鲜只吃活的，不吃死的，你那个就是死的啊。我用个夸饰法说狗都不吃，怎么了？这是我朋友帮我问的，他说他问这个船家，他一年收超过1000公斤的炮馆，他说一尾700克就很大了，好，然后看过最重的是800克，然后他跟他拿的最重280克，280克连1.5斤都不到。说他那个2.5斤，足足多了1斤哦，还有这个炮管要超过1公斤不太可能，连60公分以上的也没有1公斤，60公分比你手臂还长呢。想象一下，一只比你手臂还长的小管都没超过1公斤，900克就超大了。然后那个说那只2.5斤，2.5斤是1500哦，一台斤600嘛，6×121200，半斤300，1500克。他号称他那只1500克，船家都说900超大是极限，去你很生的出一只1500的。对，我想要拍一个真正2.5斤的炮管到底有多大，我相信应该有这么大。好啊，那个影片你有看到啊？影片看起来就这样而已啊，影片就那连砧板都没有溢出来。你真的2.5斤大的炮管，应该砧板是会溢出来的。我本来想要找真的2.5斤的炮管来比较一下，而且一定不用5400，但是我找不到。作为一名澎湖人，我太气了，因为他这个行为在践踏我们澎湖的观光产业。那、啊、现在我不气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静下心来讨论。他原本 PO 的文章这样，有些人靠网路赚钱，吃海鲜又花不起，他在酸人家没钱啊，看不懂他的料理元素。我的料理元素多么的高尚，多么的豪华，是你看不懂又花不起。他被爆了一阵之后，把这篇改成广告文。今天的评论很精彩，欣赏一下他的另一家店的精彩评论。虽然是吃到饱，但选择性少，要不是下大雨，我也不会被骗进来。据该店回复，该店的食材都是澎湖档，你看一模一样，澎湖当地高档食材，那在侮辱人，都在骗说这个是澎湖当地的高档食材，真的是有够恶心的。这个老板真的疯狂消费澎湖、欸，不知道跟澎湖有什么仇，要搞坏澎湖观光品质。本人经历的事实与店家声称完全不符，原来五星好评跟自己吃到有这么大落差。海鲜烤一小时开不了牡蛎，跟一堆很贵的海鲜，这里肉采用澎湖健康猪。又在澎湖健康猪，别桌很贴心，这种进来是一直暗示我们。别桌暗示很难吃，东西太好吃，给予6颗星。这碗马上落晒，食材不新鲜，鹅肉烤很久都烤不开。哎，这不是第一个哎，刚刚有人说鹅肉烤一小时烤不开，快烤。这艘船看一下，看一下这艘船，我有印象，是这艘。看一下这艘船，我有印象是在笔记性。你看一下
这艘船是不是长一样？看仔细哦，螺，然后两根黄瓜，然后两颗柠檬，螺旁边有一个草，好，然后螺里面红红的，再点开这个，红红的有草，两根黄瓜，两片柠檬。你再放任这个垃圾店下去，每个过来被他拐进去，被他用行销公司网军洗到五星评价骗进去的人，都不会再来澎湖第二次。居然可以在澎湖吃到不新鲜海鲜，你看哦，因为在澎湖海鲜全部都是新鲜的。你来澎湖吃海鲜，我保证你们一定会大开眼界，你们绝对会对海鲜两个字有不同的定义跟想象，而且不贵。然后你说的澎湖食材，你有拿出来给客人吃吗？没有本事不要逞口舌之快。澎湖行花最多钱也是吃最差的一餐，又在跳针。他是不是已经不想面对这些批评了？所以他选择用一整串的跳针发言来保护自己。你就继续活在你的世界里啊，我继续喷你啊，看你什么时候倒。你没倒啊，喷到你倒。这到底什么垃圾店啊？真的有够没良心。你看每一个评论，我拉了这么久还不到一个月，三周前呢，你看他，你看他骗了多少钱，你看他赚了多少不义之财。这间不能只有我挣，你看我刷这么多，还在四周前，这间不能只有我吃到，688才吃到一块牛肉就告诉我牛肉卖完了。拜托，我12月20就订21大2小了，只有牡蛎不叫海鲜吃到饱好吗？23个人，23×688，总共收了人家16000块，我不知道含不含服务费，收了人家20000块，给人家一堆垃圾吃，然后回这种垃圾，真的是死不要脸。麻烦来澎湖旅游先做功课，澎湖的海鲜没有，只有牡蛎。真的白眼翻到去。人家说你的吃到饱只有牡蛎可以吃，然后你这样搭澎湖海鲜没有只有牡蛎啊，你就只给人家牡蛎啊，你有给人家所有澎湖的海鲜吗？没有啊，人家没吃到上来给你，你再说澎湖的海鲜有很多，有种你再来吃一次，再告我一次吧。我2023年最大的目标就是让你变成法院认证的废物跟黑店。同一张照片重复用哦，这个刚刚在隔壁棚啊。哦，拍得好漂亮哦！这组是不是有见过啊？这组照片是不是有见过啊？记一下：鲍鱼、金棘、大虾、玉米笋、红红的龙虾头，一模一样，同一台，到底要洗几次啊？几只虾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只虾，柠檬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片，8只虾6片柠檬啊，这盘呢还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柠檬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片。这根本就是诈骗嘛！哎，这种没有违法吗？相关的执法单位，哦，拜托你们查清楚这家店到底在干嘛？为什么可以这样一直这样坑观光客，坑到全澎湖人都知道了，他还可以继续坑、继续骗？我们的政府官员不需要有任何的作为吗？我们家曾经也是观光业的一员，你要说我是被观光业抚养长大的，这也不为过。就是这些观光客给我们的支持，给我们澎湖人的支持，所以我看到这一个一个观光客被坑，我真的我心在滴血。每一个人都是抱着快乐的心情出游，想要来吃个新鲜的海鲜，被你这种垃圾骗进去吃，然后再回这种垃圾，真的是我看到一肚子气。你的良心都被狗啃了是不是啊？